慈爱的天父上帝，我们同心为到我们的城市，我们所爱的家园香港向你祈祷。求天父上帝以真理和仁爱引导我们香港领导人、各级官员、社会领袖和各界市民，以光照耀，软化人心，使人人行在正道善路中。愿你的公义完全掌管司法界，使法官、检察官、执法人员等均能秉公行义，不偏不倚地履行公义。但愿仁爱、公义、和平早日充满香港。我们同心的祷告，乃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门。